马太福音八章十三、十七节，耶稣对百夫长说：“你回去吧，照你的信心给你成全了。”那时他的仆人就好了。这是要应验先知以赛亚的话，说：“他代替我们的软弱，担当我们的疾病。”百夫长的信心是怎样的信心呢？他相信耶稣只要说一句话，不需要亲自到他仆人那里，他的仆人的病就会好。耶稣称赞他的信心是这么大的信心，就是在以色列中我也没有遇见过。那你的信心呢？耶稣医治百夫长的仆人是按照百夫长的信心，并不是按照仆人的信心。这让我们看到代祷者信心的重要性。我们为家人、朋友或弟兄姐妹代祷，不管是为他们病得医治、得救、婚姻问题等等代祷，我们的信心都是扮演着一个很重要的角色。那时他的仆人就好了。那时就是当耶稣说：“你回去吧，照你的信心给你成全了”的时候。是的，就回应了百夫长的信心，耶稣说一句话，他的仆人就好了。只要耶稣说一句话就够了，我们人生中的大大小小的问题，只要耶稣说一句话就够了。耶稣说一句话，事情就解决了。他说一句话，我们心中的伤痛就得到医治了。他说一句话，我们的心就得到安慰了。这是要应验先知以赛亚的话，说他代替我们的软弱，担当我们的疾病。这个预言引自以赛亚书53章4节，主耶稣亲身担当了我们的罪，并叫我们因他所受的鞭伤得了医治。换句话说，耶稣在十字架上所成就的工作，不单单是赦免了我们的罪，同时他也担当了我们的疾病。这一节经文很清楚地告诉我们，耶稣在十字架上所成就的救赎工作，不仅仅是灵性上的赦罪，同时也是身体和心理的医治。换句话说，耶稣的救赎是全人的救赎。